这是一个 Goodman 的一个那个什么，一个 package unit， 其实也叫 rooftop unit。然后呢，它漏氟利昂，我昨天过了，昨天因为太阳下午正好晒这儿，特别热，所以呢，我今天早上又过了。你看那个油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我昨天大体查了一下，是这个地方漏氟利昂，是这个管子上有个缝，有个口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看，里面的压力只有昨天测的时候只有20多了，只有27，现在估计更低了。看，哇，管子上有个缝，简直是！因为我昨天测了，我等会儿再测一下。你看，我昨天下午来的时候测的是27，现在只有16了，你看，我测这个低压这边，这现在因为它是平衡的，它不转，因为我让它把电断点。昨天我走的时候，就是我看一下这个压缩机是不是好的，我试了一下压缩机还是好的，因为我让它打开开关之后，然后试了一下，哎，它还可以，就是把这个压力它可以抽到负的以下，所以呢，压缩机没问题。像这种情况的话啊，这种漏的特别厉害的，你一定先给它检查一下那个压缩机是不是好的。要压缩机不是好的话，你给它焊好之后你也没用，然后还得再换压缩机。所以呢，先检查压缩机是不是好的，压缩机是好的之后再给它换那个什么，再给它换是不是那个再给它操作下一步。你看那个油，这个上面我等会儿还得要看一下，再给它加点油。这个是什么氟利昂？哇，这不知道什么氟利昂，是老氟利昂吗？还是新的410氟利昂？看那个压缩机哦，410的氟利昂，看 R410A OK， R410A 的氟利昂，这是一个5吨的一个空调。然后呢，你看我把盖子取掉，哇，看它没有换 filter， 等一会儿给它洗一下，焊好之后给它洗一下，你看，然后这边是干净的，因为风是从这边过来。哇，你看，我给它洗一下，这是先给它焊接。像这种的话，它正好在上面，所以呢焊应该很容易焊了。但是你烧的时候，这儿肯定也会那个焊开，所以呢你保护着压缩机 OK。 然后呢你这个地方也给它那个什么一点，如果是这儿有化掉的话，你这儿也给它加点。我现在先把油去掉，先打磨一下 OK。 好，我刚才喷了一些去油的，然后呢又把它打磨了一下，看，就是你一定要有这个，你用这种那个纱布也可以，但是呢就是我说的纱布不是一般的那种纱布啊，是专门这个 clean 这个管子的那种叫这种，你看有一些跟师傅学的是这种，你看你把它遮过来之后，然后刮一下，你看这种和纱布不一样，这种那个脏东西你从那个上面刮下来的那些铜锈，它就会从这个缝里面掉，所以呢就大家一定要买这种特殊的专门的 OK。 我到时候放个链接放下面。然后呢这种的话，然后那个有时候在那些缝隙之间，然后打磨的不好，然后呢你就用这种，看，然后呢你把这种看，然后把这周围多打磨一点，因为当你烧的时候呢，你要是打磨的正好刚够这儿的话，你有时候
它那个东西焊引往周围一走的时候，你这有油的话啊，那就焊不好，OK。所以呢，一定把周围多打磨一点没错 ，OK。然后呢，我现在就开始焊接。在你打磨之前，一定要用那个 Bubble Solution 来具体找到是哪个地方。我现在找到了，大约是在这儿。那等一会儿的话，我就重点在这儿。如果这儿有开的话，我这儿再给它放一点 ，OK。在这个焊接之前呢，然后呢，你一定要通这氮气。还有就是在这之前，先把里面还有氟利昂，把那个氟利昂破制出来，把它吹出来 ，OK。因为啥呢？因为当你烧的时候，它产生一种有毒的气体，所以呢，你不想把它吸进去 ，OK。所以呢，你这样吹一下，就是把里面的氟利昂都用这个氮气把它置换出来，然后呢，焊接的时候又好又干净 ，OK。又没有毒，你看。所以呢，先破制一下，打到这个 program 上面，然后呢，你基本上感觉差不多的之后，你把打到 breeze 上，就 breeze 就是那个焊接 ，OK。然后呢就可以了。然后现在的话就是很少的氟利昂在里面，不是 sorry， 很少的这个氮气在里面流动 ，OK。然后呢你就可以焊接了。好了，我给它焊好了，看。我用的那个45%的银条，OK。然后你看上面，我基本上快给它这个是什么？它这个管子比这个小一号，比它要求的小一号，所以呢，它把它称了一下之后，然后呢焊接的。所以呢，也就是说，它在这个管子称的时候，它把这儿称的，因为一称的话，管子它就会薄了嘛，薄的话，然后这儿就会裂了，这也有可能裂的可能。所以呢，让大家在那个称管子的时候，在扩管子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，看一下 ，OK。这种100%纯铜的，一般都没问题。然后呢，现在把我的氮气关掉。OK。现在的话，我来充电氮气，把它压力升起来，看那个地方还漏不漏，应该不漏了 ，OK。充了85，然后呢，因为这个是个小洞，很好焊的，是很小的洞，所以呢，应该不会漏了。你这个特别easy焊，你只要把它往上点一下就行了。但是呢，为了保险起见，因为它这种厂家焊的，它尽量的少放这个焊条，所以呢，我刚才在焊这儿的时候，然后我这儿又给它补了一些，看 ，OK， 没问题了，看 ，OK， 这个应该是个 easy fix， 虽然是个 easy fix， 但是里面的氟利昂，里面的这种5吨的空调，里面的氟利昂至少是10磅，OK， 这种 package 有那个。看，我这刚买了，我那个退休了，这是今天第一天用 ，OK。我原来的那个，这一模一样的，14个英尺的，然后呢，他给搭一个这个，你从那个 Home Depot 网站上直接就可以订就行了，这是一套。然后我原来也是买的一套，你要是单买一个的话，70多嘛，80多。你这两个在一块儿，才70-80，所以呢，但是呢，他那个当地没有，你必须从网上订了之后他给你寄过来 ，OK。所以呢，这个非常好，它有3年 warranty，但是呢，一般的话就这个，一般的话可以用到5年，用到5年。最经常见的，就是我那个为啥不用了？一个是用5年了，已经那个叫什么来着？已经用的很破了，还有就是你这个啊，
这个东西不能朝下放，不能朝下放，朝下放，它这底下就给你插透了。所以呢，要往上放，OK。而且大家要买这个，你看有不同的头，然后呢，你这样的话，你不用拿个盒子了，因为有不同的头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这个给你放那个测温的，这些放不同的。所以呢，看，大家一定要买这个，这个非常好，非常好 ，OK，Husky 的。我现在让它抽了一下，随便抽一下，然后呢，我把它关掉，稍微抽一下就可以。抽一下之后呢，我现在加润滑油，加的时候呢，从这个低压这边来加 ，OK， 从这个 section 呢，因为 section 呢是回来的。你要是从高压这边加呢，从这边加的话，它要经过这个 evaporator coil 之后，你看它这个是在这儿，然后就要进到这个 evaporator coil 了，然后经过这个之后回来，然后才能到这儿。所以呢，你就直接从这个低压这边加是比较好 ，OK。我现在给它加一下。我在别的视频中有讲过怎么样来加这个 ，OK， 我给它接上，然后呢，我现在因为我这边先关掉 ，OK， 然后呢，我这手机放这儿，然后呢，我现在打开，看，油现在往下走了 ，OK， 我关掉，然后呢，再来一次 ，OK， 看我一个手操作。打开了，OK， 我现在继续抽，然后这一次抽呢，我从高压这边来抽，因为啥呢？因为刚进去这些油啊，大部分都到这儿来了，然后呢，你这样一抽真空的时候，它有些油会回来，会回到你的那个真空泵来，所以呢，我就从这边来抽。你根据不同的位置，你要是那个口，就是你这个口离这个弯远的话，你就可以继续从低压这边抽。如果是离它比较近的话，像这种情况的话，然后呢，你最好从高压这边继续抽 ，OK。我这个焊接的时候，就是你一定要把这些线都给它那个什么，都给它拿开，不要把线给烧化了，然后烧化了之后给自己找麻烦 ，OK。现在给它放回来，给它清一下，OK，看清和不清的地方。你看这种老的话，你把脏东西给它冲掉就可以了 ，OK， 你不用给它洗。你这种老的，你给它一洗的话，万一那个什么洗的漏了，因为那些洗液都是一些化学药品 ，OK。然后呢，你看它这边早就烂掉了，这早就烂掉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水从这儿出来。这儿应该有一个 P-trap， 这儿应该 P-trap， 但是它已经烂掉了。然后呢，这样水运转的时候水很难出来。你看，所以呢，下面看到没有？你看下面的霉菌，看霉菌。哦，看到没有？你看霉菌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包装纸。你看，这个是霉菌，这个白色的是包装纸。哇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因为我刚才一弄跑到这边来一点儿，这边的话，你把它弄开之后，它会出来的。OK， 哇，看到没有？好了，下面 OK， 现在给它放回去。我现在氟利昂已经冲进去一部分了，冲进去了4磅了，4磅进去了 ，OK。现在它放回去，
然后从那个低压口继续冲。你看它这边是切割石头的，你看它放了一个挡板，虽然放了一个挡板会好一些，但是呢，因为空调转的时候它还是把这边可以吸进来，首先效率降低了，还有就是你看我从外面刚才喷了一下，你看它洗出来的是白色的那个灰尘，白色的灰尘，也就是说那个石头的沫子，那石头沫子那是化学合成的，然后这个粪啊，这个散热片会很快坏掉的，然后而且挡在这儿，这种空调都用不时间长。OK， 我给它再把外机再洗一下，再把外面，哇，你看我刚才洗外面的时候冲进来的，这是冲进来的，看白色的白灰 OK， 这不是那个灰尘，一般的灰尘，这是那个粉尘，那个石头的这些石头的灰尘。 OK， 我转了，你听这个压缩机的声音，都不对了。然后呢，你看现在可以了，阳光太强了，现在可以了。OK， 12，基本12，冲了10磅浮力。OK， 哇，怪不得那个地方那个地方裂了。你知道什么吗？我刚才取我的管子的时候，一取，然后那个震动特别大。你看，哇，这估计也坚持不了多长时间。你看啊，让大家看一下，看，哇，你看震动那么大，你看，怪不得。然后我等会儿要把这个电线要给它绑一下。哇塞，这儿特别烫，烫了。然后我要给它绑一下，不能让它碰到那个管子。你看震动的，你看，震动太厉害了，怪不得那个管子会裂掉。这压缩机已经老了。哇！我给它绑一下那个电线，我给它关掉了。关掉之后，然后呢，因为现在负离昂是正常的了，正常之后呢，然后我来喷一下，因为它运转的时候这边更低，所以呢，如果不运转的时候漏，不漏的话，所以呢，运转的时候就更不会漏。看一下，没有 ，OK， 看，没问题 ，OK， 然后这口也没问题 ，OK， 哇，但是什么，那个管子震动太厉害了，压缩机老了，震动太厉害了啊！你其实这样弄一下，然后还没问题，就是压缩机老了，听那声音都不对劲，这个都震动成这样子了，哇！能不能给它塞一下子？给它哪个地方塞一下？因为老了这个压缩机，老了，这儿哪个给它塞一下子，不让它震动那么厉害。我看我这儿给它塞一下子，不然的话，可能过上1年，估计还会有问题。我给它用那个东西包一下，我用这个特别厚的这种，然后呢，再加上几个软的，然后呢，让它抵着这边，然后呢就会好一点。OK， 好，你看，我给它这样抵住了，死死的抵住了。OK， 把那个线
给它扎到这儿了。现在放回去再让转一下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，看，好很多，好很多。OK， 好了，这就给它修好了，这上螺丝。好了，刚才是84，现在是78，现在75。OK。Couldn't focus.